想法的事，你知道吗？哎呦我！所以说这就是新款马六。我操！哎呦，我操！我操！买房找我们。哎呦呦！我靠！哎哦！情感乐队，这个乐队现在已经你开的呢？你妈的人累。哇！上一甩的地方这肯定是烧水的呀，烧水那个厂。哎呀，哎呀呀，那什么车过来？他这啥车嘞？他赶紧给他呢，热呢？车，你给我车。哎，晃了。都可以吃都有啊，可以。前方。好傻逼！